怎么啦？看见什么啦？炸弹，看见什么啦？大白来了半个月了，也已经养熟了。啊，走，炸弹，走，炸弹。虽然不怎么凶，但是我还是有点，毕竟它够大了。现在养熟了。以前我们都不敢开，现在好多了。不要吵，等一下给你们吃。应该过了这段时间，让他们把那个毛一掉，应该换完毛应该会养胖一点吧。这公的还是个小帅哥嘞，蛮漂亮，尤其是那个眼神，深邃的眼神，都不理我。还没拍完呢视频，那屎就快没了。现在给他煮的南瓜，那里面就是增加一点维生素。我自己家里种了南瓜，给他那饭里面，一天煮了1个南瓜在饭里面，就是所有的狗，他们还蛮爱吃的。南瓜红薯有点甜味嘛，食口性也好，因为夏天他们食欲不怎么好，也增加营养，补充维生素。好了，给那个卡斯罗给，哎呀，他叫的。好啦，轮到你们啦，过来。哦，坐，来，饿死鬼投胎，一个个的。我这边还没给完，这边的屎已经吃完了。南瓜他们也爱吃。好了，给他们铲屎。刚开始来的时候，我确实害怕，我都不敢接近他们。那么大一个个。现在来走着蛋走，因为他现在知道我对他们没有伤害，天天给食他们吃，也养熟了。但是我还是不敢像汪汪他们那样，那样接触他，那我还是有点怕。毕竟还是那么吓人，你那么吓人，1-2百斤。拜拜。干嘛呢，哥蛋？怎么啦？看见什么啦？炸弹，看见什么啦？外面是什么？哦，在这外面。好了，让我出去。